若要按三里长不干，年过三旬后，针灸眼变宽，就是三里穴。这三里呢，我们特别称之为足三里，它可以治心腹的胀，以及能够治胃寒。三里穴呢是在膝眼下四个指头三寸的地方，然后呢，另外在这个胫骨的边缘量一个拇指寸这个位置叫三里穴治疗，或者是用拍打的方式治疗。